電子太小ショーンゴンチェン電子 UI 優勝がテレナ連電子太小去了わかんないけどそうやって言うとお客様が喜ぶこと知ってます。Hello， 大家好，我是八九。昨天一条影片啊，火爆中国微博跟抖音，是一位粉红啊，因为脚掌在新加坡当地被计程车司机给误压到。那经过当地急诊医护的判断，是属于第四级或是第五级的类别，不属于马上需要救治的等级啊。所以先让比较严重、有危害到生命的病人先治疗，这非常正常，对吧？任何国家都比照办理，包含你的祖国，除非你祖国不是这样哈。但这名粉红啊，等了将近三个多小时，受不了了，痛骂医护人员，对新加坡护士大骂脏话，结果院方报警。那可见应该不会是骂了一句脏话而报警，一定是持续骂，而且闹了很久才会报警，对吧？因为没有人希望把事态搞大，除非真的闹到很夸张。那警察到场调查之后啊，女子持续大闹，在新加坡辱骂医护人员是属于违法行为，最高可以罚款5000新加坡币。5000新加坡币是什么概念？换算台币就是117000多块，非常大一笔罚款，对吧？以及最高可以监禁1年，两者可并罚。那带大家来看一下这段影片，我觉得公道自在人心啊，大家一起来看一下哈。说，刚才你对护士骂了粗话，对吗？我对他骂了，怎么了？因为他说我不是新加坡人，他说我没有新加坡身份，我没有资格在新加坡看病。然后呢？这是你乱说的吗？我问你有没有对？这全部都是他亲口说的。你把那护士叫来，现在当面对质。我先问你，你有没有对护士说粗话？我在这三个小时，我都没看上病。你不需要跟我东拉西扯。我问你有没有对护士爆粗口？有没有？你问护士啊。他说有啊。他觉得有就有呗。所以你说有吗？我问你。你猜呢？我不需要猜，我现在在问你。你随便猜。所以有还是没有？我们现在能去警察局吗？因为我的脚被车撞了，三个小时都没看得上医生。所以你去警察局，你要去那边看看警察，还是要看医生呢？我当然是要警察主持我这个事儿，而不是听你在这儿一个不知道你是什么身份的人在这儿乱说。来，先录一下。不要碰我啊。先录一下。你怎么了？你不是警察局，你调查局，你完全你的身份是公开清白，你为什么不能公开给大家所有人看？请你公开你的身份。现在我是问你，你有没有对护士爆粗口？有还是没有？跟你有什么关系？你说对我有什么关系？我就问你，调查官跟我有什么关系？你头脑清醒吗？那请你调查官亮出你的调查官的身份。我不需要听你的指示。OK， 现在有警察站在这里，他知道我是不是调查官。那请我们一起去警察局。所以你不要看医生了？我要看医生啊。你要看医生还是你要去警察局？对呀、啊，你明知道你明知道我的脚被撞了，你等了三个小时有什么大不了的？你现在听懂了吗？代表你可以对护士爆粗口吗？跟这个都没关系，是因为你们应该原本调查的就是车把我给撞了的事儿。这个交通意外你可以等一下看完医生去报警。 OK， 但是你们首先要责问的是这个交通意外人是谁，而不是我。交通意外的人是我们也跟他说了同样的一番话。我希望你们是这样，但是首先我在这儿已经等了三个小时了。你等几个小时对我来说是没有关系的。我现在是问你有没有对护士爆粗口。 OK， 这边每一个人都等着在看医生。那你就猜猜，不是你等了三个小时就是了不起？ OK， 那你就猜猜现在有没有什么生命危险？那你就猜猜，我跟那个被撞我车那人，他把我撞了的那人，他是怎么对我的？你就去调我跟他所有的监控，他是怎么撞我的？我怀疑他是故意杀人。你有什么证据呢？因为我没死。因为你没死，所以我没有证据。外小区外如果我死了，你们是不是就是有证据了？你们是怎么办事的？我们现在是跟你录一份口供，现在 OK， 你有没有对护士爆粗口？现在你要给你的口供啊。他一直指着我骂，我不能指着他骂吗？你调一下监控就知道什么样了。你不需要回答这么多东拉西扯的东西。我需要你看所有的监控事实，然后才对我的回答做出任何一样的事实的判别。你别管我在干什么。不可以，这是警察证的程序，你不可以录。录口供的时候你不可以录，除非你给我看你的警察证，否则的话咱们俩谁也没有理由命令谁。把你的电话放下，让我看你的警官的证明。我跟你说把电话放下，这是第二次警告你。让我看你警官的证明。你需要第三次的警告你才会，你不要敬酒不吃吃罚酒。你确定吗？好，我们可以看到这名女子脚上的伤很明显的是外出血或是开放性骨折还是怎么样吗？而且你可以在那边大言不惭的，就代表其实你没有很危害，对吧？我高中时期打篮球，然后被一个80-90公斤的同学啊压断的脚，他直接往我身上跌倒，他的整个重量往我的右脚来压，直接断掉，我痛到讲不出话来，我痛到叫不出声音呢。我第一次知道什么叫做痛到叫不出声音，跟痛到不能说话，不想说话。然后我去医院也是等了一个多小时。啊，你有比我脚骨折严重吗？你没有骨折啊。而且大家有发现吗？
小粉跟我辩论的时候都是这样，你猜啊，你说呢，你觉得呢，是吗？然后就是不去承认，不说出来，对不对？那我们可以发现暖心的部分在于，这是大部分的中国网友都是在批判这名娇贵爱撒气的粉红。那一码归一码，这警察接到报案是来负责调查你对护士之间的矛盾，骂脏话属不属于事实，你跟司机的交通纠纷是由其他警察来承办的，并没有不处理你车祸的事情，对吧？只是这两个事情是分开不同的人处理，那这很正常， 这两个不能并为一谈，不能因为说你脚被车子给压了啊，司机害了你，然后你就去骂护士，不一样啊，不要混在一起搅屎棍啊。那你看那个态度就是怂了嘛，爱面子又不敢承认骂过护士，在那边胡搅蛮缠，最后这名女子不接受调查记录的口供，所以最后警察离开了，并没有把这名女子强压拘留逮捕。那想一想，在中国会怎么样处理？首先公安会直接把你手机给抢走，然后打江山，直接压制打了，然后再看他心情，扣你其他莫须有的帽子。相信啊，这边粉红一定会说什么啊，美国直接开枪了。不，美国不会。对于这种事情，你没有做出攻击性行为，你没有亮枪，你没有亮刀，美国警察是不会把你碰碰碰。所以不要再说美国，美国怎样，美国怎样。好，我去过美国，我也看到美国警察当地执法没有像电影演的那么夸张。当然啊，今天反观你在中国是有社会地位或是基层的官员啊，地位比这个护士高，在中国公安来的时候被压走了，我觉得肯定是那个护士啊。这个逻辑好像有点不太正确，不太严谨。因为如果今天你在中国是有相对社会地位或是基层官员，应该不会让你等三个小时啊。当然我们都知道粉红看不起欧美日韩台港，都说破破烂烂又老又穷。最近粉红又给新加坡取了个新名字叫做波县，原因是很多人啊把新加坡当作视为中国的一个地方县城，全世界都是中国了，不是只有想要台湾而已。新加坡人均将近$80,000，你们中国呢13,000耶，你说是中国的地方县城，你是搞笑吗？你们扪心自问，中国哪一座城市或是哪个省的人均有到$80,000到$80,000的？而且我觉得你们中国也不能这样分开来看，因为你们是强调大家都中国人大一统，所以你们应该以整个大中国去看，对吧？你们这样逻辑才不会分裂。你们哪个省哪个城市人均$80,000，有军队，有全球第一的护照，有社会福利，徐州董集村吗？还是唐山呢？所以我说是中国看不起世界已开发国家真的很多啊。你看看欧美日韩啊，什么印度、新加坡、大马，还有台湾、香港，哪个地方没有被中国乱取绰号？哪个地方没有被中国给贬低，说的又老又穷又破？但最可笑的是，中国是他以上批判国家社会福利最差、人均最差、人民政治权利最差、自由度最差的一个国家，每个人都以为自己是赵家人啊，结果赵家人的子女跟财产都在欧美日韩或者是澳洲纽西兰。我们可以发现啊，今年3月份的北极鲶鱼事件，这名小赵家人当时在网络上痛骂粉红，我就看喜欢看你们爱党爱国，然后给我家人赚钱送来澳洲来供养我啊，我看到你们在那边爱党爱国就觉得很可笑。他讲的话大致上意思是这样，对吧？还称自己爷爷是地方深圳的厅级官员，赚了9位数1亿人民币以上的资产，而他们现在啊在澳洲生活的非常惬意。我估计这个小赵家人啊一定是有取得永居或者甚至拿到国籍都有可能哦。结果很多小粉红气炸了，哎，你怎么可以赚那么多钱还骂我们，我要把你举报贪污罪。台湾人应该没什么概念，对不对？你就幻想一下，这名小赵家人的爷爷是新竹市啊或者什么基隆市交通处长局长之类的这种级别而已哦，就可以赚到1亿人民币以上的资产，你觉得有可能吗？当然他孙女说他爷爷是拿他自己赚的钱哦去投资公司才有1亿以上的资产。那问题就是你开的公司投入的资产当时也有1000多万人民币啊，什么样的一个公务员会有1000多万人民币的收入？你这个钱是厅级官员正常的收入吗？我是说正常啊。而最近这几天啊，中共后续有把这个惩罚结果给调出来了。惩罚结果是什么呢？把他已经退休的爷爷给开除党籍跟没收非法所得。开除党籍重要吗？问题是非法所得是多少，有没有真的执行？他们人也都在澳洲，你要怎么逮捕？而最大贪腐的就是中共，你让大贪官去惩罚小贪官，
而这个小贪官的贪污也是大贪官叫他去贪的。相信我了，粉红不爽的并不是贪官，而是贪官不是我。他们抱怨的不是公平正义，而是他们进不了体制贪污，他们成不了三六九等的那一二三等人。那影片的最后带大家来看一下粉红的钱都是怎么赚的，以及为什么他们可以这么的嚣张跋扈。ではメイドサービスだけではなくお客様の暇つぶしもご支援します。暇つぶし、例えばオタクと音芸したり、婦女子と執事カフェ行ったり、おじさんとパチンコしたり、中国のおじさんと TikTok 撮影とか。え、TikTok？ そうです、中国で動員といって当社はそのために特別な研修を行いました。え、研修？うん、会社で特定のフレーズを覚えてそれを言うと視聴数が上がると指示してます。特定のフレーズ？中文宣伝士台湾、中文宣伝士越来越强大。え、まだある？うん、チャオイベンデシーは宣伝士台グイラ、イベンナレン宣伝士台小チーラ。え、全部意味わかるね。え、わかんないけど、そうやって言うとお客様が喜ぶこと知ってます。いや、面白いね。え、他のコースあります？あ、这就是中国的流量密码啊。当然啦，当然啦，有人会说反共也是台湾的流量密码。我跟你讲，反共在台湾不是流量密码，是外国人在台湾才是流量密码。这条影片可以充分的解释，你给我钱我就说，你给我钱我再说。所以为什么这么多这么多舔共的海外的人士啊，或者是所谓的舔共的台湾人啊，包含他们自己的这些中国大博主或是造家人，嘴上都是爱中国，但是他们身体都是不愿意入籍中国的，对吧？包含中国自己的那些本土国籍的那些人啊，他们都拿外国的护照，是外国的永居。所以啊，你看人家身体是最诚实的，不要再听人家说了些什么。今天影片到这里结束，喜欢记得订阅，不喜欢记得一定要把我封锁。我是八九，下次见了，拜。